冒烟了啊，又来了啊！有喜欢的啊，可以看一下啊。这个是煮好的，我们来一个啊。转的时候转一周啊，把它转出来。哎，对。后面这个是黄啊，可以吃的啊。这个一斤差不多才10个左右啊。你收到水煮就行了。煮的时候放点姜片，煮50分钟到1个小时啊。